大家好，我是深圳林哥，现在来到了前海这边，准备去前海10公园看看。以前都是晚上来这个前海10公园逛的，现在换了白天来看看是怎么样能出发。现在我们来到了前海10公园的入口这里，这边的楼房都已经建好了，阳台非常漂亮，看起来。估计得10万起步啊，买不起啊！看到从公园入口进来就是一排排的，哇，非常非常的漂亮，这是什么花呢？大排的都是这种花，非常的不错。现在我们来到了前海10公园了，这个公园非常非常多了。这前面就是大块的石头，就是前海石，周围都是一些高楼大厦，非常的壮观。下面就是海边了，这边看起来非常的舒适，非常舒服，很多一些老人都来这边游玩。周末很多一些家庭太多小孩来到这海边游玩，那海边看起来非常非常的湛蓝色的，看起来非常的舒服。站在这里吹着海风，近距离的相接触，是一种享受。现在我们来到了前海市的一块草坪上，这块草坪非常大，甚至就是家长带着小孩来这边游玩，这里成为小孩活动的游乐场所。这样的天气走晒，但是很多人都来到这个海边。我在帮他送手机上来呀，上来吧，你还剩下吗？好，有关前海10公园这边的介绍就到此结束了。我们看到了这个前海10公园这边也是挺注重绿化的，加上又靠近海边，又有一大块的这个草坪，这里吸引了很多家长带着小孩来这边游玩，这边还是挺受欢迎的。好了，有关前海10公园这边的介绍就到此结束了。大家喜欢我，帮我点个赞。我是深圳林哥，谢谢大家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